们前面看到的一排楼就是森林城市，我们一起去看一看。好啦，我们过了这个桥，应该就进森林城市了。看看这边这么多，然后这个单独的一栋好像是写字楼，然后这边还是有很多。直接就在港口那个码头港。哦，这边也很多。那这个去哪里？先往前走呗。这边是一个，应该是国际学校。那什么泳湾啊那些都没有，商应该有吧？啊，但是不会那么大。那你要不然的话，这里面还有个免税店呢，我们一会儿可以去看看。真的吗？嗯，免税店。对。直走了。肯定是直走，就说这边是有一个保安。像你说，不是保安。啊，警察，海关。对呀、你都说前面有免税，那你肯定是海关去的，知道？知道。下面还是上面？我看看啊，我们找个地方停車。真係可以嘅。啲樓係咁嘅。換手機啦，換手機，防抖性能不行。換手機進去看看啊。這個售樓部建的確實是有模有樣的。這個大熒幕還是挺厲害的。直达西洋公司地点，占据马来西亚伊斯坎达经济特区最前沿，享受特区一切优惠政策，更额外申请贸易、关税等优惠政策。这个是干嘛的呀？这个。这地方看这种模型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大，这么大。我们去的第一遍嘛，看那些哦，这儿有个国际学校啊，这个是叫什么呀？这是叫德圣玛丽。哦，这只有一个这个国际学校。这个是在咱们项目里面，然后周边20分钟。行，这个是多哦，48平。OK，这个还是能买得起的啊，别的咱就不考虑了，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是个房间。对，这个就人民币的话100万。对，首付30万。现房还是说？现房。这边。哦，它就只有一间房。这个还有一间。哦，两房。哦。马币是多少钱这套？马币在60到70万马币。哦 ，OK。这个参观的人还是络绎不绝的。他们这边这个售楼部的这个服务还是不错的，比起来别的州的那些，唉，这厕所建的跟5星级酒店似的。啊，好多人来这儿合影。这是打高尔夫。即係好多可能有啲人都係諗住買嚟炒下嘢。這兒還有個湖。人工湖。細啲咯，用。這邊有酒店。他们网上订的那个酒店就是这边啊。酒店旁边那4栋楼是1期，第1期。你们这种绿化的是在墙壁外面只是还是家？真的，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特色，就是绿化房，它里面有自动那个。在外墙外我看到都有，外墙。楼下都有一
些吃饭的地方、便利店啊，哦，好像都是中餐馆。那比较多。然后交通附近那边也有印度餐、那在这边，那个马来西亚的马来人或者说印度人会很少，对吧？中国里面也有比较多马来人，啊，就是在新加坡工作的这些人，在这边工作。高端家居定制一站配的，这一看就是中国老板在这边开。马可波罗，你们那边没有马可波罗底板吗？有没？是。2期的。大会3度晚上一起。哦。3、4千起一个5折，然后可能也就发两双的大空发2双这边。这个是物业公司，然后去拿钥匙去了。他还跟我们说你好，嘿嘿。说告诉你好。一看就知道了。培训过的。这么多车。我可以拍是吧？可以。哦。住的4条1。4条1。4张 X。光棍房。光棍房。对，光棍房。不用拖鞋是吧？不用。这边要打扫。哇，还是挺漂亮的。嗯，园林，这种也还行呀。哇，漂亮啊！是吗？你给我算的那套就是这户的吗？对。哦。哦，那挺好。我看一下啊，这些都是送的。对。啊，都有。我看看啊。这边是一个小房间。没有电了。这个是外面这边。这个是一个房间，落地窗。尤其係講成本嘅啫嘛，你哋打工。一人玩好哇，这边是海哦，那个花莲花呗，比富丽那头漂亮。看到吉隆坡，我这边在新加坡，到新加坡这边他们它是海是真的海，一望无际的海，这个是一望无际的海。我去，有點爽啊！下邊都小區，其實我就係話嘛，即係我哋話即係一間三樓或者係都話乜閪嘅泳池，係咪？兒童樂園。這邊我之前咧讀咗大學㗎。幼兒園到高中。幼兒園到高中。咁咪咯。冇大學喺度。屌你過嚟讀書咁，你特別讀嗰啲叫做咩啊？係咪？在海景比較。那邊就是第3期是吧？那期的那邊。3期啊。哦，那邊更爽啊，那邊不是更貴一點的，肯定會更貴。3期貴嗎？3期貴倒不會很貴，但是現在如果入住來講的話，1期和2期更加完善一點，比這些商業區更近一些。往後這邊這些是還要建的對吧？這邊。規劃的可能會建一些商業，它現在沒有具體。推緊啊！係嘛？即係我平時嘅，要睇裝空調喎，係嘛？係嘛？係嘛？佢冇咁有啲未有人住邊個空調，我哋裝空調多啊？係嘛？漂亮啊！係嘛？我哋叫咁快，這邊不是香。
哦，嗯，你在新加坡，你就给你个厕所是一条路。嗰度入邊都係高位睇啦，全部都屬於嗰啲誒住晒嘅水面啊，中間那这个海景房，差唔多半位幾都。这小花园还挺不錯的。香港嗰度擺啦，啲土一咁。佢咁樣唔會可以咁樣統一些，係咪？就像現在哦，假如說哦，就是說我們國內的來這邊，然後在新加坡工作嘛，然後他每天這樣來回跑嘛，來回跑其實不在30天以內，但是你這樣來回跑肯定就。他會查，好吧？工作去都得要有那個簽證才有可以去，但請你不然他麻煩很厲害。哎，这有个大泳池呀。它这个楼就这一个泳池是吗？哦。啊，这个是那个叫皇家雪兰莪稀奇博物馆，是这个超市吗？没有，还在前面，这只是一间超市而已。哦，我感觉他超市开这儿不如开那个楼底下，我感觉楼底下生意比这儿好。楼底下也有，基本上每个片区楼下都有这个食堂。那皇城府火锅，哦，好了，现在开启平稳模式了啊！刚才不适合，就是拿这种平稳器的拍，我用手机给大家简单的带过一下，看一看。然后我们现在在的这边区的话是属于免税区啊，就这边买酒啊什么，哇，真的很便宜哦。今天是星期日，还是可以看到一些人流的。免税烟酒，真便宜。但是这边啊，你买那些烟跟酒，你只能在里面喝，你不能带出去的。你带出去，海关给你就扣下来了。但是感觉还是有人潮的，只是可能没有那么多吧。我们上这个2楼看看，这边也是很多免税哦，你看全是啤酒，天哪！免税商场，无敌大海景啊，可以。那个现在没有这么，你看我们今天说是人流量有点像我们那期拍的那个，有点哦，哎，这个已经属于人多的时候了。我看他们网上拍的那些就没有人，我这个拍的还是属于有点人潮的。看一下这个海啊，哇，这个海还是漂亮的。哇，填海填出来就是。对，你看那边是沙滩。唔可以游水㗎你。咁咪咧，咪過嚟呢度咪即係好似去惠州咁咯。度假街咁咯。係咯，抵㗎。酒又平，係咪？約班朋友嚟飲酒咁啊，租又平。今天没白来啊，去看了一下。哎呦，唱歌的小鸟，我还以为他们是拿那种音乐在那播呢，真有小鸟。森林城市嘛，就好像你在森林里面有座城市这样的嘛。这边是免税区啊，在售楼部旁边。我看一下多少钱？4塊多。4塊多什麼？馬幣啊馬，这一瓶4塊多。对啊，在 KK 里面呢。我花了6塊7毛7人民币啊。嗯，4塊多馬幣。可以。在你要 KK 里面卖11塊。馬幣啊？对啊。对耶。可以。啊，不是，我去，哦唔係，小瓶那個也是角度。有啊。大戒指關。超级多啊！免税烟酒都在这边，但是你在这边你是真带不出去啊。在这边你是真带不出去啊，你只能在这儿喝，在这儿抽。度假。对，度假。一般朋友度假的话呢，还算可以的。啊。对，在这里喝一下小酒，又便宜，就是喝酒的钱够租一晚上酒店啊，知不知道？是的。喜欢喝酒的可以过来。直接拿1箱是吗？对。好便宜啊！干个2箱，那不是花钱来了呀？刚才看那个1箱好像才80多块钱。86，86，
超便宜的。什么麦秀娱乐，这 KTV 也有。这边就是那个大楼啊，刚才听那个小姐姐说，这边这个楼好像以后是什么数字什么什么东西的，反正跟那些对自媒体啊什么数字的啊那些的有关系，咱也不懂。这边感觉已经像那个旅游景点似的，我看到什么印度人啊、马来人啊，很多都来这边，然后来这边打卡拍照，算是旅游景点了吧？你看是不是？啊！哎呀，我们逛完这个森林城市了，就是看完以后什么感想啊？表达一下自己的感想吧，不在网上瞎看那些结论。反正给我的感觉就是，我不知道是因为今天是周日啊，还是平时都这样。我感觉人潮吧，也没有说就是好像到鬼城那种程度，还是有人潮的。但是，华人、中国人没那么多，反而我看印度人比较多。第二栋啊，它楼下那些停车位还挺多的，就停的车还挺多，比我想象中要多啊。这个我没有想到。就我感觉，就第一层感觉就挺满的。对，第一层已经挺满了，它也不是没到那个夸张，就这楼就真的没人住。再加上现在对吧，这个柔佛苏丹现在在那个对吧最高元首，对，我觉得这边需要时间，对，需要时间。10年后吧，10年后就而且它这边不是离那个第2关口比较近嘛？对，看后续，我感觉对，还看后续吧。小曹对这边也不是太懂啊，就今天带大家来看一看，以一个游客的角度，对吧？咱们也不适合去发表过多的这种评价，就以这种游客的方式带大家来这边转一转、看一看、了解一下就好了。然后现在的话，我们就要回吉隆坡那边了。然后这一趟新山的行程也是，吃的喝的什么的都玩好了。收获满满。但是我这一次啊，只吃了网友推荐的可能1/10的美食。如果之后还有机会来的话，一定要把剩下所有的那些美食全部要尝试一遍，太惊艳了。像今天早上吃的那个咖喱鱼头啊什么的，哇，真的是我没有吃过啊，也是第一次尝试。好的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啊，我们明天见。最近小曹也是会持续的做日更啊视频啊，拜拜。